大家好，欢迎来到 Ergo Taiwan 的键盘小教室。今天我们要来教大家做这个 Dump Pad 的一个16×16的小键盘。这里有一个旋钮，它同时也是一个按键。然后这有一个重置按钮，两个 LED 灯、电阻跟 ProMicro。ProMicro 里面可以烧入 QNK 的韧体，你就可以制定这上面所有的配置。接下来就让我们开始制作这个小键盘。首先你会拿到一个电路板，17个二极体，一个旋转编码器，一个重置按钮，两个330欧姆的电阻，一个黄色跟一个蓝色的3mm LED 灯，但是我不确定哪一个是蓝色。两个针座，一个 ProMicro， 里面有内附2个针座，还有你所订购的16个轴。如果你还有订购键帽的话，我们也会在材料包里面附赠键帽。首先，我们第一个要安装的就是二极体，在这个键盘的电路板上面有二极体的标示。这个白色的标示就是代表二极体的意思。在这个白色标示的下面有一条线，这个线就是二极体的黑色的这个线，所以你的这个黑色二极体的头要对准这个线，就可以把它安装起来了。那其实这个电路板呢，白色的这一面是正面，就是安装键盘的这一面。那你的旋钮呢会安装在左边的位置，比如说像这个方向，它就是安装在左边的位置，所以你转的时候呢，就是变成是这样转。但是其实这个电路板呢，它可以反过来装，也就是呢，你旋钮的位置呢，可以变成在左边的位置，就可以用左手来使用这个旋钮。但是如果你要反装的话，要记得你的 ProMicro 也要跟着反装。像这个 ProMicro 它是正装的，正面朝上装在上面。那因为它的旋钮是在左边，如果呢你要反过来装的时候呢，你要把 ProMicro 朝下安装，才可以。不过我们今天不会讲那么复杂，我们就以正面来说，有白色印刷的这一面是正面，所以我们今天所有的零件都会装在这上面，然后在背面进行焊接。好，所以我们先来安装二极体。首先剪下一个二极体，然后你大约量一下它的长度，它的2个孔的长度，然后把它用尖嘴钳做折角的动作。那如果你前面不太会抓距离的话呢，可以大概就好了。然后这个二极体插下去的时候呢，就会这样。我可以看到这个白色这条线呢，白色这条线的位置跟二极体的黑色的方向是一样的。那当你放下去之后呢，如果你的距离量得很好的话呢，它是处于很松的状态。那如果你反过来要焊接的时候呢，它有可能会掉下来，它有可能会掉下来。所以
你在装二极体的时候呢，把它装上去之后呢，可以从这边把它压住，压住之后反过来，然后把二极体折角，朝2个不同的方向折，折完之后呢，它就属于不会动了，所以你等一下要反过来焊接的时候呢，它就不会掉下来，那接下来就把所有的二极体都装完。那如果你比较熟练一点呢，你可以一次折2个二极体。那你可以先把二极体全部都折完，然后再把它一个一个放到电路板上面。那我这边的习惯，我是以2个为单位，把它剪开来。好，那其实如果你要把这个红色的纸啊，它其实有个小技巧就是你抓了这个角，然后要去拉这个纸的时候呢，记得抓角的这一个手不要用力，是抓纸的这个手用力，因为你如果是抓角的这个手用力的话，你会把这个角拉歪掉，所以要记得是抓纸的这一边用力拉，这样子的角就不会拉歪掉。那如果你是抓角的这边用力拉呢，有可能会把那个角拉歪掉好，我们就全部折完之后呢，就可以开始把它放到电路板上面。那如果当初折太大，它有可能会这样子卡住，这间距折太大就会这样卡住，没关系，大概就把它拿起来调整一下，或者是硬塞把它塞进去也没有关系。像这样子就是折太大了，所以它塞进去就会很丑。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我可能就会考虑把它拿出来重折。那重折的时候，你看它这样歪七扭八的很丑啊。所以像这个二极体，它如果被折得很丑的时候，那你用尖嘴钳把它夹一夹，就一直夹转圈圈，把它转圈圈，然后一直夹，它的这个角就会恢复稍微比较好看一点。用夹的就好，不要去扭这个角，因为扭一扭这个角就断了所以用夹着，夹一夹，它就会稍微比较平整，然后一直旋转，一直夹，它就会稍微比较直一点。然后你可以再次调整一下它的角度，然后再放一次，好，它就会比较漂亮了。好，然后一样把它压住，反过来之后把它反过来之后呢，从后面把它压住，然后把它折角。这几个好像都折太大。好，那记得这样子，我们的二极体就装好了。好，那记得在这个电路板上面还有一个地方有二极体，就是在这边。好，在这边还有一个二极体要记得装。好，那这样子就全部的二极体都装好了那等一下我们要翻过来进行焊接的动作。那记得在焊接之前，再全部检查一下你的二极体的方向有没有放错。如果以这个方向来看的话，它这个黑色的头是跟 ProMicro 朝同一个方向的。
那稍微看一下有没有浮起来的二极体，或是没有装好的二极体，像这样子都没有浮起来，哦，诶，像这个就装错了，那么这个就不一样，所以记得在装之前都要再检查一次。好，那我们现在可以翻过来焊接。哦，那焊接的时候呢，就是首先你需要一支烙铁，哦，然后还有焊锡，哦，焊锡。那焊接的方式其实也没有很困难，就是大家多练习就会了。哦，那这个就是焊锡，哦，它会在遇到高温的时候呢，它会溶解变成液体。哦，那在这个液体，你就必须把这个焊锡啊弄到这个焊点上面，这个我们都称为焊点。有焊点有大有小，哦，所以你把它碰到这个点的时候，它这个烙铁会加热，所以你碰到这个点这个元件的时候呢，它就会开始加热。哦，然后把焊锡再碰上去，就会变成液体，然后就会粘在这个焊点上面，于是焊点就跟你的电子元件就会有接触。哦，那焊完之后呢，焊锡离开，焊锡拿走，然后烙铁拿走的时候呢，这个焊点就会开始进入冷却的状态。那冷却之后呢，这个焊点就完成了。好，那整个时间其实越短越好，因为焊太久的话，这个焊锡会开始氧化。好，所以大概一个焊点最好是在3秒之内就完成。好，那如果你还不熟悉的话，可以先用一个空白电路板试一下。好，然后等一下我们焊接一下。我先看一下，你可以看一下这个热了没的测试的方法，就是用焊锡去碰它这个头。好，你这样碰一下，它现在还没有办法直接熔掉，所以就代表这个烙铁还没有加热完成，所以我们再稍微再等一下。哦，好，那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我的焊台，不过这个太大，这个叫做熔丝球。哦，熔丝球就是你的焊烙铁，你的烙铁它的头啊，其实它会就是越用它会越脏，哦，就会有些脏脏的东西弄在上面。哦，那传统的有一种方式是用海绵，这种海绵去沾水，哦，这种是海绵沾水，然后用这个水去清洁这个烙铁头。哦，但是它有一个这样子的坏处，就是你每次在碰水的时候，这个烙铁头就会降温。哦，所以有这个熔丝球。那熔丝球的作用就是一样，跟海绵是一样的功能。哦，就是清洁你的烙铁头。那它怎么用呢？它就直接这样子擦，哦，擦一擦，擦一擦之后呢，你的烙铁头就会干净了。哦，所以这是熔丝球。哦，那熔丝球比较贵。哦，那海绵比较便宜，因为海绵一片才10块钱，这个熔丝球大概就要200多块。好，但熔丝球好处是它比较不会降温。哦，所以用起来还蛮方便的。好，好，应该差不多了。那我们一样先看一下这个烙铁的头的温度是不是足够了。好，所以现在碰下去它就融掉，那就代表说这个温度是足够了。那像这样子上面还有残留的锡，你就要把它用那个熔丝球搓一搓，搓一搓之后呢，这个锡就不见了。好，那这样就变干净了。所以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焊接。那就是焊接的时候记得就是速度要尽量快一点。那其实就是烙铁先下，好下的时候呢，然后把焊锡碰上去，然后焊锡先离开，然后烙铁再离开。好，整个时间上就是这样子。当然你也可以焊锡跟烙铁头一起下去。好，所以这样子这两个点就焊好了，所以你就碰一下就可以了，它会变成液态。像这个焊锡在这个头上面，如果留太久的话，就记得要用熔丝球把它弄掉。哦，因为焊锡不能留太久。
那其实我自己有个习惯，就是我会跳脚焊，好，因为你在那个焊的时候呢，其实它会去加热电子元件，哦，那如果你连续焊接同一个电子元件的话呢，是有可能会造成电子元件过热损坏啊。但是现在的电子元件比较好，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发生。但是我已经习惯跳脚焊了，所以都会看到我这样子跳来跳去，因为等于是你焊完这只脚，好，然后你跳到另外一只脚的时候，这个元件就会开始冷却，好，那所以你等下再回来焊另外一只脚的时候呢，这个电子元件就不会这么热，好，那如果你看到像这种打架的情况，哦，那你就可以把这个焊好的脚把它推起来，哦，这焊好脚可以推起来，然后去把这个没有焊的脚弄出来之后再把它焊起来。但是跳脚焊有一个缺点啊，就是有些焊点你会忘记没有焊到。啊，记得焊锡不要下太多哈，就一点点就好了。因为这个焊点很小，所以你的焊锡不用弄太多。那你在焊的时候可以把电路板转一下，如果某些角度不好焊的话，你可以把电路板转一下，记得不要这边用落，就整个人在那边转来转去。好，你的电路板是可以转的。好了，那应该都焊完了。好，稍微检查一下。好，可以翻过来看一下，应该都没有翘起来。好，那接下来就可以用尖嘴钳把焊过的角全部剪掉。啊，你可以顺便检查一下哪些角没有焊到。那如果剪得不是很漂亮也没有关系啦。啊，记得剪的时候不要去剪到电路板哈。那同样的电路板是可以转的，所以如果有些角度不是很好剪的话，记得旋转你的电路板。好，所以这样子就可以把所有都剪掉了，角都剪掉了，然后焊接还可以，哦，但角也没有留太多，就是小小的焊点，然后正面也是 OK。好，接下来我们就会来进行下一个元件。那下一个元件呢，我会建议你先焊电阻，哦，这两个电阻。那电阻它没有方向性，哦，没有方向性，所以你要这样子焊，你要这样子焊，哦，都可以。当然，它焊接的位置是在这边，焊接位置是在这边，好，这两个都是电阻，好，所以你只要把电阻折角，然后放下去就可以了。哦，这两个方向不一样，不过我个人比较龟毛一点，所以我会希望它的颜色是一样的。好，这样就装好了，然后在背面同样把它压住，然后翻到背面来折角。当然，如果它卡得很紧的话，就不用折角了。不过我自己习惯是这样。好，我再把它焊起来。然后焊起来之后呢，翻过来没有问题，然后再把它剪角。好了，这样子两个电阻就焊好了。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焊发光二极体，就是这两个发光二极体。
那一个是蓝的，跟一个是绿的，那看你自己要放哪个位置。但是它是什么颜色我不知道，因为它们长得都一样。那如果你想要确定它是什么颜色的话呢，要去用3用电表的档位把它量一下。哦，那它焊接的方式是在这个电路板上面呢，长角这个二极体有一长一短哈，那短角是负极，长角是正极。那焊的时候呢，短角在这个圆圈圈上面有一个标示啊，这边这个两个角有一个角是有标示的，这个下面这个就是离电阻比较远的那一个是有标示的，这一个呢是负极也就是你要这样子焊接，短角在这个有标示的这个地方，然后把它放下去。好，这个也是一样，好，放下去的时候呢是这样子，好，这样子放下去。好，二极体放下去之后呢，同样用手把它压住，然后翻过来折角，记得折不同方向哦，折同一个方向它会掉下去，然后再把它焊接。然后再把角剪掉。好，这样二极体就焊好了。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焊这个微动开关，这个上面有一个红色的这个微动开关，它是放在二极体的旁边的这个位置，它4个角，它没有方向性，但是它有一个它算长方形的，所以你只要按着这个长方形放进去就好。如果你是这样放的话是放不进去的哈，那它只有一个方向是可以放进去的，那只要它可以放进去就可以。这个元件它稍微比较方便一点，它放下去它会自己卡住，所以你不用压着，也不用折角。放下去之后呢，翻过来，然后把它焊上去就可以了。就这4个角。好了，这样就可以了。好，那在接下来呢，我们要焊接针座。那我们会用这个高的针座的原因，是因为你的 ProMicro 里面的这个2个针座跟它是一样的，所以你以后如果坏掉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换，去外面买 ProMicro 就可以直接把它换上去了。这个针座放下去的时候呢，它也是有个麻烦的地方，就是你翻过来焊接的时候呢，它一定会掉线，它会歪掉或什么掉下来，所以你要记得等它焊的时候，一定要确保它的方向是正常的方向是正常的。那我有一个小诀窍，就是你先把这个东西放上去，但是先不要焊接，先不要焊接，先焊什么呢？先焊 ProMicro，先焊 ProMicro，把 ProMicro 拆开之后呢，会有一个 ProMicro 跟2只针座。好，那接下来要怎么用呢？就是先把 ProMicro 放在这个，先把这个针座接到 ProMicro 上面，
然后你先把它放进去这个针座上面，放进去之后呢，这个针座其实它就不会动了。好，就是这样子，先把它放上去，然后再把它整个放到电路板上面去。好，这样放进去之后呢，你就先焊接上面的这两，放上去之后啊，它会摇啊，因为这个没办法。好，它放上去之后呢，你可以先把上面这个焊接焊起来，然后这整个就不会动。所以你等下焊的时候呢，只要确保它是站着直直的就可以了。那其实你焊的时候呢，你可以先焊1到2只脚，啊，基本上焊完上去之后，整个就不会动了。啊，你可以先用一只手压着它，然后焊上去其他的脚。然后等它冷掉，它基本上就固定了。只要焊一只脚，然后它只要冷掉，它基本上就固定住了。哦，它就不太会再摇了。哦，所以你就可以先把其他脚慢慢焊。哦，好，然后就看这样子，它这样就不会动了。哦，所以你等一下翻过来的时候呢，你的棚麦口会压在底下。哦，所以你这个上面这个脚就不会摇来摇去。哦，所以你就可以开始去焊这旁边的针脚。哦，那我先焊针脚，那它这样会翘起来，它这样会有一边会掉下去。哦，你会不好焊。哦，所以它这边焊起来就会歪歪的。那你可以找一个东西呢，把你的电路板垫高就可以了。你只要稍微把它垫平，然后这边稍微压着，把它焊，这边稍微压着，然后把脚焊起来就好。这是一样，就是你只要把一只脚焊起来，它其他的脚就不会动，所以你只要大概手压着电路板，哦，然后把它焊上去。好，你先焊4个脚，然后再看一下，它就几乎是已经固定的状态，它就不会再摇了。哦，它不会再摇，然后你就可以翻过来把剩下来的脚全部都焊起来。好，这样就这样就是针座就焊完了。好，然后你等下再把前面这边也把它补起来就可以了。这样子捧麦口就焊接完成了，然后它下面的针座也焊完了。好的，那接下来呢，你就需要焊这个，其实你可以先焊轴啦。哦，可以先焊轴。那这个是加达龙的茶轴。这个是加达龙的茶轴。那它是5角轴。哦，就是它这个后面有5个角。哦，那因为这个 Dumper Pay 它没有定位板。哦，所以如果你用3角轴的话呢，它会有问题。好，我们拿一个 Cherry 的3角轴来做示范。哦，那因为它没有定位板，所以你把它放下去的时候呢，哦，你把它放下去这个孔的时候啊，哦，它会空空的感觉。哦，看这个会动，有没有？
它这个会动，因为它这个因为它的孔位很大嘛，然后那个针座的旁边都是空隙，哦，所以它会动，哦，所以你整个轴会这样子可以动，我基本是放上去的，我已经放上去了，它是可以动的，所以你每一个都放上去的时候，你翻过来焊接的时候啊，它可能会歪一点点，啊，它可能会歪掉一点点，歪掉一点点，歪掉一点点，好，你看这是会动的，所以它没办法用三角轴，哦，那如果你用五角轴的话呢，哦，你用五角轴的话，它放下去的时候呢，它这个后面它多的两只脚，它多的那两只脚就会进去到那个定位孔里面，哦，所以它装下去的时候呢，会有点紧，然后可是你装下去之后呢，它这个多的两个白色的角就会卡住，哦，卡住之后呢，这个轴就不会动，哦，看它这就不会动，所以就是三角轴跟五角轴的差别，哦，就是如果你是用三角轴的话呢，基本上你上面一定要有一块定位板，哦，那如果你是五角轴的话就不需要定位板，那因为这个 Double Pay 它没有定位板，所以你必须要用五角轴的轴来做焊接，好，所以你现在就可以把所有的轴啊，所有的轴这样放下去，好，那放下去的时候呢，这有两个金属片，哦，这两个轴上面有两个金属片，好，是朝下，就是朝你自己的方向，好，朝你自己的方向呢，把它装上去。那记得那个放到电路板上面的时候呢，要看一下你这个两个针座有没有凹到，因为有时候你放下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很用力压下去，然后结果这个针座去凹到，它其实可能是没有进到这个孔里面，所以你要记得翻过来看一下这个针是有跑出来的，好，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把剩下的轴全部放上去，啊，像这样子的，这个轴歪歪的，这个轴的角歪歪的哦，那记得把它调整一下，让它平平的，然后再把它放下去。好，那这样每个轴都装好了，那记得翻过来看一下这个针是不是都有跑出来，然后再记得翻过来正面看一下那个轴是不是都是平的，好，因为有时候你可能没有压好，有一个轴会凸起来，结果你没有注意到就把它焊下去了，所以记得先把它检查一下，每个轴是不是都是平的，好啊，确保它都是 OK 的，然后再把它翻过来焊接。好，这样子每个轴的焊点都把它焊上去了，然后这样子等于就是把轴都完成焊上去了。那最后我们来焊这个旋钮哦，那我们会配一个旋钮的盖子，那这个盖子不一定是银色的，有可能是别的颜色哦。那这个旋钮放上去的时候，它有一边是三角，然后一边是两角哦。那这个旋钮也是一边是三角，一边是两角，好，所以你就记得照这个方式把它放上去就可以了。那因为它这个三角跟软角有点软软的，所以你可能要调整一下，不要去折到那个。好，放上去之后呢，就把它翻过来，啊，一样把它焊上去就好了。啊，记得稍微轻轻压一下电路板，让它是平贴的状态，然后确定它是平贴的，再焊接。如果你怕它是歪掉的话，你可以先焊一只脚，哦，然后翻过来看一下是不是正常的，哦，是平贴的，哦，它是平贴电路板的，然后就可以把剩下的脚全部焊完。
那这两个大置角其实它没有作用，所以看你要不要焊。哦，好，那这个会有一点点，角比较长的状况，只有一点点而已。哦，所以你可以把它，看你要不要把它剪掉。好，最后把这个盖子盖上去。好，这样子就完成了一个 dump pad，是不是很简单呢？也可以转，然后可以制定它每个按钮的作用啊，记得再把你的键帽装上去就完成喽。好，那如果你想要知道怎么烧录 Q&K 的话，欢迎参考我们的影片，订阅我们 Ergo Taiwan 的频道。我们下次见。